大家好，我是 Casey 妈咪。然后今天我们要来教音效，我们要教播放音效喵，直到结束。播放音效喵，停播所有音效。音效效果音高改变时，音效效果音高设为100，音效效果清除，音效改变负时，音效设为100%，音量。好，我们就来讲解今天的课程。然后一开始我们要到事件，当旗标被点击，然后控制重复10遍，然后到音效喵直到结束。我们来看一下效果，这边改成就好。2、3、4、5，它叫了5声。然后音效效果播放喵，它只叫了1声，为什么嘞？因为播放音效效果让舞台发出声音。音效有3种类型，播放音效直到结束。音效结束后执行下方的音效积木。它这个意思是说，当这个音效结束了以后，我们再播放下一个积木的程式。所以这一个接一个，一个结束以后接一个，一个结束以后接一个。然后播放音效，直接发出声音，播放所有停止音效，强制停止音效，不论哪个音效都会被停止。因为每个电脑在播放音效的时候，它们的速度都是非常非常快，都是0.00几秒，所以它非常的快。所以你第一个在播放的时候，第二个已经播放了，然后它就把它停止。他就把第二个停止，然后再播放第一个，当然第二个第三个马上进来，第4个马上进来，第5个马上进来，可是你第一个都还没播完，所以它会停止所有其他的音效，然后一直播放第一个音效，所以才会造成它只有播放1个音效，没有10个音效，所以要分辨清楚。播放音效直到结束，就是说你播完这个音效以后，再接第2个音效，再接第3个音效。而播放音效的话，它会一直接着放，一直接着放。如果你的时间不够长的话，可能就只有1个音效。但当你时间长的话，可能也只有2、3个音效，或者是也可能就只有1个音效，因为那个时间是非常非常快速的。这样大家有懂吗？好，我们继续讲。然后我们来讲，当空白键被按下，我们声音音效清楚。不会，停播所有音效。然后当下上被按下之后，我们播放喵的音效，然后当按下的时候，我们播放音效，然后我们去音效这边新增一个 chill。OK， 好，然后按下去，好，
接下来我们按上，会播放喵，按上以后再立刻按空白键，它的喵就停止了。所以这个音效停播所有音效，就是代表它会停止所有的音效。那之后会有不同的应用，那大家再接着看。然后按下，它很长哦，然后按下空白键，它又停止所有音效。对，这就是停播所有音效的效果。按下上的时候它会喵，按下下的时候它会去哦。不按空白键的话，会一直播，一直播，一直播，一直播。它播到它结束，然后你按下空白键的时候，它就会停止。这样有没有问题？应该没有问题吧？当按下空白键的时候，停播所有音效；按下上的时候即按下向上的时候即播放喵这个音效，按向下的时候就播放 chill 这个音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讲其他的。我们空白键加上音效效果清楚，然后按上呢音高改变10%，然后效果应该然后按上的时候，它会一直往上爬，然后你按下，来这边要再加一个喵，按下，它就直接设为100，然后你可以改成50好了。按下，再按上，然后按下空白键，这边再加一个喵。按下上的，它会按下上的时候会一直越来越高，然后再按下空白键，它恢复了，然后按下，它就直接设到50%。不一样哦，按空白键的时候是喵正常的音效，按下的时候是设为50%，然后按上的时候会一直改变10%。然后我们这边有一个变形，往下到侦测，这个鼠标设为 X， 然后你把鼠标移到这边，移到左下角，按下，你一动滑鼠，它就会有不同的音角，就可以变成一首歌，好像在唱歌一样。然后这个也可以改成 Y， 按下哦。这都有很多变形可以做，大家可以慢慢的以后有机会再来做这些动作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就是
这边改成10，音量改变10，然后声音设为50%，然后音量勾选。这个音量也可以放在圈圈里面，这个圈圈、这个圈圈、这个圈圈、这个圈圈都可以，其他的圈圈也都可以，但是看你程式需求怎么样。我等一下再来做示范。然后，当向上的时候，音量改变越来越大声。向下的时候就改变成50，这边要50，这边50。然后按下空白键的时候，效果清楚。按下上的时候，它就越来越大声，越来越大声。按下的时候，就又变成50。好，这就是大概。然后我们再来一个，按下左键，按下左键，按下右键，右边哦。然后就做 Hello， 音量放进去，按右键，50%，然后按上，再按右，60，再按上70，按右70，这就是所谓的组合。好，接下来就这样子。那好，之后会教4件，那大家就敬请期待咯，谢谢大家。